罗叔叔，我们放学了，快给我们开奥特曼电视看吧。刚才奥特老王打电话告诉我贝利亚新学会了变身术，你们之中可能有一个是贝利亚变的，只有唱奥特曼之歌才能让贝利亚变回来。你们先唱一下奥特曼之歌再看电视吧。好的，我先来。我都指望是雷欧，龙前王子是艾斯，救场英雄是赛罗，最快最强麦克斯，未来战士是银河，神秘奥特是诺亚，众奥一起守护王之国。爸爸，我是真的小奥特曼，下一个轮到我了。遥远的光之国，许多星光闪烁，英雄点燃宇宙的烽火，失败从不退缩，奥特因英雄本色，而我气势如虹，大地撼动，光之大英雄。因为我也是真的奥特曼。好了，让我来唱吧，快点唱完就可以看奥特曼大电影了。赛罗打了贝利亚，贝利亚哭着找妈妈，妈妈说你真傻呀，不会换神丸。贝利亚哭着告诉他，关键我打不过他，赛罗有一帮小弟，个个都开挂。好了，我也没问题了，小戴拿就剩你了，快唱吧。我是贝利亚小淘气，打得光之国牙齿掉满地，为什么我长得如此美丽，拖拉机却拿我当个空气。贝利亚，你又变成小奥特曼来我家干什么？怕我不揍晕你。